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7月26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44篇、何西亚书第6章第1到第10节，罗马书第9章30节到第10章的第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成为义人。10多年前刚刚搬到美国加州的时候，因为地理非常的不熟，路况也非常的陌生，所以就存了一笔钱，然后就去买了 GPS。但是呢，好几次也因为路况不熟，一晃眼就错过了这个路标，错过了 GPS 所规划指引的这个路径。这个时候呢，这个 GPS 就会一直重复的讲 recalculating， 重新计算，不厌其烦的一直念。时常我们都会在车上自我的调侃说，如果他是一个能够互动的人，一定会骂说，叫你走正路，你就偏偏要走歪路，或是说，哎呀，回头是岸了哈。这就好像是以色列人一样，他们总是偏行己路，离开上帝的正道。他们不愿意敬拜上帝，只追求自己的享受跟益处，追求其他的事物胜过于敬拜上帝这件事情。因此，上帝一再的差遣先知来提醒他们要回头，要与上帝建立合一的关系。这个合一的关系在中文现代译本呢，翻译成为义人。对于这些背叛上帝、不敬拜上帝的人们，上帝总是因为他自己的慈爱怜悯而一再的给予悔改的机会，也就如同上帝给了尼尼微城的人这样的一个机会。一旦他们真心诚意的悔改认罪，上帝就转变他的定义，不再让人遇见苦难。他赐下了保守，如同我们在过去的这个主日所分享的，亚伯拉罕也为所多玛、蛾摩拉2个罪恶之城代祷。只要有10个义人，上帝就不毁灭他们。但是，人就像那一些所多玛、蛾摩拉的人一样，若是只想要坚持己见，继续背离上帝，那么就是必须要去面对自己所选择的道路，以及所可能遇见的困境。大卫曾经非常严重的违背上帝，他贪爱女色，设计杀人。女色在他的心中就好像是偶像，因为好像比上帝的地位还要重要。但是当上帝提醒了他之后，他就真心的悔改，转向上帝，他就蒙了上帝的怜悯与赦罪。我们从他的悔改诗，就是诗篇51篇14到17节，大卫这样说道：拯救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宽恕我的死罪，我要高声颂扬你的公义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口，我要颂赞你。你不喜欢生祭，不然我就贡献。你也不要烧化祭。上帝啊，我献上的祭是忧伤的灵，忧伤痛悔的心，你不拒绝。
上帝就是这样的慈爱，以他的怜悯来对待人的罪。对于以色列人而已，更是如此。他们只要愿意真心的悔改，就必能够蒙怜悯与赦罪。可惜的是，在何西亚时代、先知时代的以色列人根本没有悔改的诚意。虽然他们说，我们归向上主吧，他撕裂了我们，也医治了我们，他打伤了我们，也会包扎我们。过2-3天，他就会赐给我们新的力量，使我们能常常在他面前。让我们竭力追求认识上主，他一定会来，像曙光必然出现，像春雨滋润大地。但事实上，他却是清晨决志，然后早上就云消雾散了。何西亚引述上帝的话，这样提到：上主说，以色列人啊，犹大人啊，我该怎样对待你们啊？你们对我的爱正像早晨的雾，一转眼就消散，像露水，天一亮就消失。因此我差派我的先知到你们那里去，传达我要审判你们、毁灭你们的消息。我要求的是坚定的爱，不是生机。我要我的子民认识我，不要烧化祭。但是他们在亚当城背叛我，背叛了我与他们订立的约。基列是一座充满邪恶的城，到处染满了血迹，祭司像强盗一样成群埋伏，结伙打劫，甚至出没在通往事件的那条路上，谋财害命。我在以色列看到了可恶的事，我的子民在那里拜偶像，玷污了自己，玷污了自己，玷污了圣殿，因为他们心中有偶像，高过于上帝的地位。决志悔改又马上反悔，这是不义之人的行径，因为他们没有诚信，反倒是那些外邦人却是紧紧地握住上帝赦罪的恩典，从不义转而成为义人，与上帝有合宜的关系。问题是，这个救恩以色列人应该都懂，为什么他们得不着呢？保罗告诉罗马教会的基督徒说，那么我们该怎么说呢？那些本来不寻求上帝的义的外邦人，却因为信而得以成为义人。然而那一些寻求借着法律得以成为义人的以色列人，反而不能达到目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不依靠信心，而依靠行为，结果正跌到那个绊脚石的上面。如同圣经说的，主不愿有一人沉沦，愿人人都能得救。圣经又跟我们讲说，我可以证明他们对上帝确实是很热心的，可是他们的热心并不是以真知识为基础，他们不明白上帝的义，想自找门路，而没有顺服上帝的义。其实基督已经终止了法律的功效，使一切信他的人都得以成为义人。
保罗强调人是因信被上帝称为义，然后我们必须要用义行来证明我们是属基督的。正如同耶稣基督新的诫命里面所说的，当尽心尽力尽意爱主你的上帝，也当爱邻舍如同自己。如果我们彼此相爱，众人因此就知道我们是基督的门徒。合一的关系，合一的言行，就是我们成为义人的重要见证。诗篇是14篇，因为昨天我们已经读过，又篇幅很长我们今天就不读请兄姐自己去研读这一段经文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谢谢阿爸父神赐给我们赦免之恩，让我们可以得到主的赦免，也能够有赦免人的能力，努力以诚心来反省，得到上帝的恩福，并且学习以上帝的爱来包容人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